小公子，快来看外国的大象喽！看大象，看大象，看大象，看大象喽！看大象喽！看大象喽！祝曹丞相鸿福齐天。这头大象有多重？多重？这个，丞相大人，我带着礼单呐，礼单上面写着呢。多重？礼单哪儿去了？丞相，我来称。
许褚，你砍他做什么？称啊！称。许褚，你怎么称啊？我这么称。你呀，就会动刀。这么一来，大象不就死了吗？我只管要它的重量，谁管它是死是活哟？丞相，还是我来称吧。大人，别，不能这么称啊！哎呦，哎。你们给我上！
小公子你？船来喽！快！哎呦！大象重8690斤，称好了，称好了，大象重8645斤啊，好大的象啊！只差45斤。小公子真行。不行，还缺我这45斤呢。再加上45斤，大象重8690斤，1斤不差。小公子才气横溢，聪明过人呐！